因为挑的文章它都偏于理啊，都比较深。看那个小云大概会听不懂。哦，我尽量试试看啊，放在听我。好，我们看这一段。我修这是印主的吗？还是车务大师的吗？哦，修习一切法门，为乎明中得止。明中得止啊，所以明跟得是一个动词，明白中得到一个止去，所以这两个你不妨把它并列。看到哈，今人但知万法唯心，不知心为万法。它如果是比较常见的这个，像什么名数、名相啊，这个术语啊，要把它加引号啊。但知心外无佛，不知佛外无心。知无量为一，不知一为无量。知转山河大地归自己啊，不知。这个不是一定要加哈，引号这个不是一定要加，我是这边解说上面这样子把你强调出来啊。知道转山河大地归自己啊，不知这个转自己归山河大地。然既不知心为万法，真知万法为心。三，这个再次是问句。才都是问句啊！既不知佛外无心，岂真知心外无佛哉啊？那么这边心为万法，万法为心啊，这个佛外无心，心外无佛。你真是强调它的那个词句。如果你真的这个一篇文章。引号这么多，人家看不懂。你没有了解啊。所谓一个圆球，譬如说两半，离之啊，这个则是连接词啊，可以把它切开。离之则两商，合之啊则双人语啊。那你像这一个也是，如果它这个句子是对等一起的，也是可以把它放在最下面啊。是故念佛者，必以为佛为土为宗。若为佛为土之宗不明，则真为心亦不成。我后真为心意，则为佛为土之宗之成。既成此宗，则一句所念之佛，所生之土，全体大用，恒遍数穷。五体全身，包罗无外，所念即有，一念一往。你这边啊，如果这个句子下面有这个一句把它收摄合拢的话，啊，其实有大纲的话，上面这个用那事情。如果下面没有句子了，你这边就用大括号啊，原则。那这边呢，一句所念之佛，所生之土，我所念以记的，我所念的，这一句可以告诉你。后面是谓以实相心念实相佛，以法界心念法界佛啊。你这个是这样子引号啊，我是要标你这一个
词以实相心念这个实相佛，以这个法界心念法界佛，念念觉代，念念圆融，以觉代故全超一切法门，无与等者；以圆融故全收一切法门，无出其外者。然后这个词，注意这个字它是指前面。此之外，法无定向，欲言其中。凡心大用，举必全真。一句阿弥陀佛这里须任何信，任何念，方是不思议中不思议也。好，我先不调因为这个词句比较深，我看真觉得很茫然我先把它消文一遍。说我们一个佛门弟子修持学习像你们这个词句文言文，你要把它变成白话文你要把它拆开来。修习，你要写修持然后这个是学习，类似这样子，你就有办法知道他在说什么。要不然修行回归，它是两个动作，一个是修持，一个是学习好，这个我们佛门弟子修持学习一切法门，佛开的法门有84000法。那不管你修习哪一个法门，最重要，这个贵是重要的意思最重要是在于什么呢？在于明白你所修的这一个法门的宗跟旨。宗旨，我们常说宗旨。佛教像现在外面有一些大圣的8大宗派之外，自己建立一个宗那他立这个宗呢，其实依我们的看法，他对这个宗并不认识。为什么？因为佛教是以心为宗，一切的法门，一切的修行功夫，都是趋向这个心。如果跟这个心没有关系，那根本不是佛教。佛教它是在探讨我们的心那么心是因为我们凡夫的观念，如果往上提升，就是我们的本性，是本性。所以怎么样由心回归到本性，凡夫心到把这个佛性把它证明显现出来，那么这个就是指这个复性恢复本性，这个就是佛门的旨趣所在。一般我们说这个旨是加上这个去那平常我们都说办一件事情，那你的宗旨是什么？宗跟旨，其实佛教的宗跟旨它是两个，宗是指心，所以佛法一切的这个讨论，如果你离开了心，就失去了宗，宗是重要的意思，就不重要了。可是那可以解释明心见性？不是，还没有所以这个宗是很重要的意思，重要那您这个法的重要在哪里呢？对，这个法开了这么多法，它最重要的就是要让我们去认识这个心，然后认识心之后，再想办法回到这个本性。旨就是我们一般说旨趣旨趣是什么？我们说皇帝下这个什么圣旨，有没有？或是你看这个评剧也好，看歌仔戏也好，看电影也好，这个太监来了，
把那个卷轴拉开来，皇帝诏曰，皇帝说什么？那个叫圣旨，旨就是什么？告诉你怎么做。皇帝说这个人应该砍头，皇帝说这个要给他什么样的一个赏赐，要给他什么样的一个官位，这个叫圣旨。所以这旨呢，它有一般我们都把它加一个字叫旨去，这个旨下来之后会给你引去朝一个方向去，朝一个方向，这个方向要你去做，这个叫旨。那么佛法既然是以心为宗，所以它的旨趣是什么？就是要你复性，明白心的重要，然后告诉你这个心清楚了吗？清楚了。好，把这个心再往上提升到这个本性上面。所以一切法门，佛开84000法，不管它是什么禅宗、净土宗、密宗、律宗、华严、天台，什么法相唯识，通通最重要的贵这个字解释为重要。最重要的呢，就是在帮助我们明中得止，明白这个心的重要心，然后呢，得到悟性的这个做法。要不然我们为什么念佛？为什么打坐、参禅、诵经、持咒？就是帮助我们了解这一点。所以佛才开一切法。所以当我们在修持学习这个法门的时候呢，要清清楚楚宗旨在哪里。不要说念佛好，我有念。你念佛做什么？保庇后生，事业赚钱，保庇查某囝嫁好人。你求那个干什么？那个不是不是这个佛法的这个宗旨啊。宗旨在心。人要没有心的话，跟石头一样。要有这个止。如果没有止的话，就是你有没有学佛？我有学佛，学到哪里去呀？不知道，学到后来又轮回去了，他糊涂了，不可以这样子。所以这个宗旨当时2件事情，那么你要懂得这个意思啊。而可贵是在这个地方，重要是在这边。但是今天的人呢？今天的人他说不知道这个旨趣，但不知，所以这个但知跟不知，只知道不知道，所以这一个字呢，最好是在下面。只知道，我们学佛都知道万法唯心，这个整个世间山河大地是我的心变出来的。我这个事物，我这一生的这个过程，这个好事坏事，好运坏运，反正一切的万法，这个是什么？万法唯心。为什么你这么说呢？那佛说的嘛。我说万法。一切万法为心所现，为识，为我们的意识心所变。但是这一句万法无心，这些都是我的心变出来的。所以当我们在劝人家的时候，比如说2个人吵架，然后比如说夫妻吵架，他们2个在吵架，我们在旁边劝人的时候，哎呀，小欠债啦，还他啦，当作说还了就不再欠他了啦，就没事了啦。我们在旁边都这样劝嘛？为什么？因为这个万法唯心嘛，万法唯心。你会嫁这一个先生，你会娶这个老婆，你的心意识种子感应来的，你不要怪别人，你要逆来顺受，你要欢喜接受，你要吃苦了苦。我们可以劝一大堆，为什么？这是你的心变的。我们说万法唯心，但是呢？不知道心为万法，因为当我们指证的万法唯心的时候，说这一些事情，善恶恶、是是非非，这个什么富贵穷偷，都是我的心变的。那我怎么办呢？第一个就是认命啊，那我的心变的嘛，
我的心招感这样子的太太，招感这样子的孩子，我的心招感这样子的事业，我的心招感这样子的朋友。那怎么办呢？我万法唯心，这个都我的心变了，那没办法，我就认命了。那认命了，那不是没救了吗？不能够这样子。所以悟知道心为万法，这个万法既然是你的心变出来的，那你要倒过来逆向思考，我的心可以为万法，我心可以改变这个境界啊。这样子这个佛法它才有意义嘛，而不是宿命论，好像这个凶没有可能凶啊，这一辈子就是这样子啊，万法唯心，这一切境界都是我的心变出来的，那我就接受它吧，无奈的接受它。佛法不是这样的，所以呢，但知这一句啊，不知道心为万法，心是可以改变这个万法的。所以我们如果懂了这个道理，我现在有这个业障啊，万法唯心嘛，我自己感应的嘛。那现在反过来，心为万法，我的心可以去改变它，改变它啊。好，那我就尽量，比如说起正念啊，起这个善念，起这个修行的这个念头，那要用这种种佛法方法，这个法门呢，来改变我的命运。所以以前我没有做善事，我现在开始做。以前一年只做一件善事，我现在一天要做一件善事。心为万法，就是把心的力量发挥出来。那一般人呢，只知道万法唯心所现，然后就认命了，这是不对的。我告诉我们，心为万法，你心可以在不断的创造种种的这个好的境界出来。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今人但知心外无佛。现在我们都知道，佛在哪里啊？如果我没有起一个念头，我的心不动的话，什么也没有。那现在呢？你告诉我，阿弥陀佛啊，你给我打招呼，阿弥陀佛。好，我的心也升起一句阿弥陀佛，我也给你回答。这个叫心外无佛。佛在哪里？佛是从我的心出来的，所以心以外没有佛。那不知道佛外无心，就在佛号这一句佛号的当下，佛外他没有心。那么反过来说，这个佛是你用一个东西代替我，毛巾。毛巾，当我的眼睛看到这条毛巾的时候，我整个心就是毛巾。就在那个刹那，还没有第二个念头出来，这一个呢，毛巾之外没有心。那个时候我的心完全投入这条毛巾。所以这个光是讲这一段，但知心外无佛，不知佛外有心。所以当我们念佛的时候，这一句佛号之外没有心。如果你说我又在念佛然后我又有心，比如说我是能念的人，佛是我所念的佛，佛外还有心，就糟糕了，你就两个心了，一个心在念佛，一个心在我能够念一个心在这个佛是我所念，变成两个，这样就不好。所以他这边讲我们一般人只知道这个心外无佛。当我这个心起来的时候，我在念佛，佛号就从我的心出来，所以心以外没有佛。那不知道佛外无心，在这个佛以外呢，其实没有别的。佛就是我们的心这是第二个层次。第三个，但知无量为一不知一为无量比如说，我们知道什么叫无量为一呢？比如说，你有没有看到啊？这个桌上面有这个闹钟，有毛巾，有茶杯，有经本，有桌子，有椅子，有你我他这无量的这个东西境界，那是因为我现在有心。如果我没有心，视而不见，听而不闻，
这样意思知道吗？所以呢，这一切境界，无量的境界，其实唯一都是因为我有心。如果我没有心，想要去知道，想要去了解，根本不知道。比如简单讲，我们现在有几个人啊？你如果没有心的话，你还要我刚刚都没有心嘛，所以现在赶快算1、2、3、4、5、6，在那边算。无量唯一，所以呢，体会到我有这一念心，它会产生这个无量，所以一切的无量境界，唯一都是因为我的心去体会它，去认识它，去接受它，去分别它，所以无量的境界呢，唯一就是我们这一念心。不知道一为无量，不知道我这一念心呢，可以变换无量无边的功德出来。比如说一为无量阿弥陀佛叫无量寿佛，阿弥陀佛叫无量光佛，阿弥陀佛有无量的智慧，无量的神通，无量的慈悲，无量的善根福德。阿弥陀佛一切的好，有这个通通无量。那么一为无量，如果我这一念心就念佛的相好光明，就念佛的功德，就念佛的慈悲，我这一念心就可以变成无量。就是要善用我们这个心，心就是这个咒，心有这个能变的功德。你不要先接受说就已经变出来了，我就是接受这个境界，这样变成宿命论，是反过来，我的心可以改变，可以创造，可以恢复到感性。这是第3个。第4个，但是转山河大地归自己，看到山河大地，看到一切境界，这一切东西都是什么呢？归自己，我的心所变现出来的就是不知道转自己归山河大地，我们不会。所以我们讲这个法身，我们就要注意了。一个众生要成佛，成佛他一定会达到这个法身的境界。那么这个法身，我们讲过，佛学上面的解释是尽虚空遍法界，以这样的一个广大的时空的范围做我们的身体，整个法界做身体，这叫法身。那怎么样把整个这个境界变成这个我们的身体呢？就是身体量不会那么大，是我们的心量那么大。比如说我们的心量能够扩及到人之外，扩及到这个动物，比如说这个鸡鸭什么猪这些动物。当我们的心量能够扩大到这些众生身上的时候这些众生跟我是同一个，那你自然就不吃荤，你自然就不去杀生。为什么？他是我，我是他。然后你这个心再扩大到一切的众生身上，再扩大到一切的植物矿物身上。当你的心能够包容整个这个时空所涵盖的范围，一切的这个境界的时候，我们的心量有这么大，那就成就了法身。心量没有那么大，我们的法身没办法成就。那没办法成就，只能说不能成佛。所以佛之所以能成佛，就是他的心量能够包含一切众生，包含一切境界，包含所有的时间跟空间，他的心量就是这么大。所以呢，我们只知道要把山河大地那是我的心所变的，但是不知道把自己转自己呢变成山河大地。当我们能够把自己转变成这个万法山河大地的时候，这个心量就大了，这个法身就成就了。你要这样把它倒过来，现在的话叫做逆向思考，这是第4个层次。这4个层次，再来呢，他讲然这是一个口头语没意思既不知这个心为万法，岂真知万法为心？所以他这个是反过来讲。前面是先说，只知道这个万法为心，不知道心为万法。他真倒过来说，不知道这个心为万法那你哪里会真正知道万法为心呢？
换句话说，这两句一个顺着讲，一个逆着讲，只要有一句你弄不清楚，其实两句都不清楚，对自己的心还是搞不清楚，就是这样，一个顺一个逆，都一样。那既然不知道佛外无心，岂这个哪里能够真的知道心外无佛？这两字论句，所以换句话说，这两句呢是一体的两面，一体的两面，认识就两句都认识。你只认识一边，不认识一边，就等于两句你都不认识。所以呢，心性心性，不能明心就不能见性，它是一体两面，是同一个东西。只是一个动，一个是静，一个是缘起，一个是空性，它是同一个东西。所以呢，那所谓呢，一个圆球去做两半，像画太极画太极切一半，对不对？就跟那个意思一样。这两句话，一对一对这两句话呢，它就是同一个东西，只是你把它切开来看待而已。所以这两个观念，离之则两伤。如果你把它个别看，万法唯心，万法唯心，不懂得心为万法，你就伤害了这个真理，也伤害自己的心性。那么这边也是一样，你说这一个心外无佛，佛外无心这两句，你只知道说心外无佛，什么叫佛？佛不管是哪一尊佛，必须从我的心起念头，从我的嘴巴念出来，所以是这一句心外无佛。可是倒过来，佛外无心，你知道吗？不知道。就跟这个球劈开来一样，一个观念，一个这个法，劈成两个，离开了两伤，两边都不圆满，不圆融，所以必须把它合起来，合起来就双满，它就圆满。所以它是这个，它这都是对句，一对一对的，是指这一个。那后面是结论，是故念佛者，所以我们念佛的人，必以为佛为主为宗，注意这个宗。只有佛，还有佛所住的那个净土，只有土，会以这个为宗。今天我们凡夫的心放在什么地方？放在五欲六尘上面。我想要吃好的、穿好的、用好的，对不对？我们把这个心呢，放在这个色身香味触的这个境界上面。他这边讲，念佛的人一定要用这个为佛跟为土为宗。所以我们现在呢，既然念佛了，从今以后起心动念为佛，只想到佛，你不要想到其他的，只想到那个佛的净土，你不要想其他的。你说我这个念佛怎么这么难呢？我起心动念都只能够想到佛，只能够想到这个弥陀净土。那我碰到人、碰到事情，那我怎么办呢？不能办事了。但是他这是告诉你，是以这个为宗，以这个为宗，为佛为主，为宗。宗我们刚刚解释也是为心嘛，起心动念就是只想到佛，想到弥陀净土。那怎么做呢？当年我的老师雪峰老师，他修行到97岁这个往生，在96岁的时候，他告诉我们一个方法，叫做忆佛念佛。忆佛跟念佛，这个忆佛跟念佛呢，念佛我们知道，去到佛前，佛啊，我要来念佛，我给你上个香，我给你顶礼，我坐在那边好好的念。那么这样子念佛的时间总是有限，对不对？念嘴巴会口干，
练一练胃昏沉，想睡觉，太累了，所以念佛的时间它是有限的。但是忆佛呢，它没有限定，所以雪峰老师告诉我们一个方法，怎么样去忆佛，就是这一句：为佛为土。碰到境界，碰到一个事情要做，我为阿弥陀佛而做。像你们女众买菜啦、洗衣服啦、带小孩啦，办个什么事情呢？我为阿弥陀佛而做。土呢，极乐世界嘛，对不对？净土，我为往生极乐世界而做。你这个念头是不是一起来，就是为佛为土，就是念佛人的宗。念佛的人如果不是这样子念，只是说一天很少的时间到佛前去念佛，其他的时间散漫心，甚至在造业，这个念佛怎么能够成功呢？所以呢，就是用这个方法忆佛、忆念。从今以后，我只要办的事情是正确的，是有益于别人的，虽然只是益于我的家人都没有关系。我洗衣服，让这个家里面的人穿，这也是一个好事嘛。那你如果是边洗边念，请大家拉撒，怎么样？用烦恼心洗衣服也是洗的。可是呢，你说我是为了阿弥陀佛而洗，一样是那一念心，可是功德跟罪过完全不一样。你们去做生意，我为阿弥陀佛而做。为往生西方净土而做。今天你来听过，我为阿弥陀佛来听，我为往生净土来听。只要是好事，是这个正当的事情，通通都可以为佛为土，以这个为宗。念佛的念这个为宗，宗我刚刚跟你解释，宗就是心的意思。整个佛教是以心为宗。所以我们要善用我们这一念心，这个心不会用，或者是用错了，都非常冤枉。因为我们一辈子的时间是有限的，所以要以这个。第二句，若为佛为土之中不明，一个念佛的人，念佛者，一个念佛的人，如果这个只为了这个佛。只为了这个净土这样子的一个宗旨不明白的话，则真唯心意不成。那么你说一切唯心造，那个意义根本不能成就，因为你心不会用，心不会用，也不明白。在我们起心动念之间，念佛的功夫在哪里？在起心动念之间，往生净土的这个愿力在哪里？在我们起心动念之中，都是在日常行为当中。所以这个宗旨，如果你不明白，你说一切唯心造，那叫废话。一切唯心造，我们造了什么？你的心里都没有往生的念头，都没有这一个念佛的念头。你说一切唯心造，到底在造什么？这个非常重要，这都是提息这个观念我后真唯心意，如果透彻的明白真正唯心的这个意义则那么为佛为土的宗自然就能够成就。若真正透彻唯心，一切唯心造的这个意思的话，那么是自然的。既然是一切唯心所造，那我应该怎么样让我的心照做善良，照做跟佛相应的？那么你这个当意义懂了，这样子的一个宗旨，你自然可以成就。你会自然做什么事情为阿弥陀佛而做，做什么事情为往生净土而做。这样子，我们这念心跟弥陀跟净土，时时刻刻都相应。它都相应，这样既然相应，前面讲这个念佛念到一心不乱，那不是问题。现在最主要是因为我们不会用这个道理跟方法，所以呢，
平常就是上班心，到了佛前说啊，我要念佛，这样子的时间很有限，一天你能够有多少时间在佛前？太少了。所以真正的功夫是在平常当中，用这个唯心的意义的这个方法，一起心动念只有佛，阿弥陀佛；一起心动念只有极乐净土。这样子，佛前面讲的这个心中宗旨，自然就成就了。结果这个人是一个有心人。今天很多人有学佛，没有心。那既然从此中，这个法门的宗已经成就了，成就这个宗了，那么一句所念的佛，阿弥陀佛，所生的土，极乐净土，全体大用。佛跟阿弥陀佛跟他的极乐净土，这样一个加起来，全部广大的作用呢，就是宏遍数穷，菩提全真，包罗无外。就在我们念佛的当下，佛就在我们心里，极乐世界也在我们心里。就跟《阿弥陀经》上面所说的，从事西方过10万亿佛土，就没有10万亿佛土那么遥远，佛土都在我们的心。所以菩提全真，整个万法就一真法界，心外没有佛，佛外没有心。我这一念心就是佛，我这一念心就是极乐净土。所以它这个体呢，只有单独一个，不是说这边是娑婆世界，那边是极乐世界，那边是东方琉璃世界，没有这个差别相。菩提体只有一个，没有两个，全部都是真实的，就在那个当下我们这一念心。那这一念心呢，横的来看，可能是指这一个空间；横的来看，全部遍了空间，它就是一真法界，完全遍了。竖的来看，时间没有过去、现在、未来，全部都在当下。整个这个体是我们的心，是我们的本性。这个本性只有一个，所以佛的性跟我们的性同一个，所以十方三世佛共同一个法身，没有说阿弥陀佛的法身到东经几度，北纬几度，那这个佛的法身到北纬几度，什么东经几度，没有这个分法，这个叫一真法界，无体全真，然后包容无外，整个万法都包括在一念心当中。后面这边讲，既成此中，则所念既有能念亦然。那这边全部都把它放在这边，是把它这个上面的点下面，所念是这样，能念这一个所念呢是指这一个这个所念是这样子，横遍数穷。那么能念呢，亦然也是这样子。所以这一句呢是在去从则所念这边能到达好，然后在最后面时间到了。是为那么像这样子的一个道理跟事实呢，这就是说用实相心念实相佛。今天我们念佛呢，不是用实相心，是用假相，用这个假心，用凡夫心。有一个我是凡夫，我有生死轮回，所以我要念佛。阿弥陀佛是我所念的对象。极乐世界是我所求往生的境界，一个能一个所是对立的。当两个是分开的时候，就是假，不是真实。那么能够懂得那个道理，就是真实的相。用这个真实的相的心来念这个真实相的这个佛，
用这个法界心念这个法界佛，所以注意法界我们讲很广泛，就不是只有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等于是代表整个法界，所以我们有那个什么，这个十方三世佛共同一个法身然后这个阿弥陀佛是法界藏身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是整个法界藏身，整个法界就包括在一尊阿弥陀佛里面。你看阿弥陀佛有多广大，所以呢，我们必须用这种法界心去念这个法界佛，就是要有那个观念。没有那个观念的话，能念的我所念的佛，我是我，佛是佛，我要念，就是这样子念。它是最初级的这个阶段境界，但是真正用功的时候呢，由事变成理。那么这边就是从理，用实相心念实相佛。那这个时候就不是那个我们讲的那个持名念佛了，不是有持名吗？有这个什么观相、观想，跟这个实相，第一种、第二种、第三种、第四种，这边是用第四种。刚开始我们念佛的时候是用第一种，现在呢，经过这个道理的熏陶，去思维、去观想、去这样学习，就可以从持名念佛变成实相念佛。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念念觉代，每一个念头起来，在念佛呢，是觉这个对待的，没有能念的我，没有所念的佛，佛就是我，我就是佛，同一个觉就断绝这个对待的关系念念的圆融圆满的，所以圆融佛的境界以觉代断绝对待的关系。你这个不加这个字这个有时候看不懂。断绝对待用这个断绝对待的这个心呢，那么就全超一切法门。这边讲修持学习一切法门，要明这个宗旨。那么这个一切法门有84000法。现在这边讲，你用这个实相念佛的方法的时候呢，全部都超越一切法门，无余等者。简单说，在84000法里面，念佛这个方法是无余等，没有能够跟它平等的。意思是说，念佛法门是最高的法门，最高的法门。然后以圆融故，跟佛一样，证到这个实相圆融的缘故，全收一切法门。所以一句佛号，把佛一生讲过的84000法门，全部都把它收罗在一起。简单说，这一句佛号阿弥陀佛，它包括所有的法。所以你不要这个心，我持咒看看，我参禅看看，我学什么看看，通通都不用。以念佛圆通章来说，不假方便，你不用再借用其他的方法，就是这个方法，无出其外者。其他的方法也没有超出它的。念佛是最好的方法。此之谓，像这样子的一个呢，叫做法无定向，欲圆即中。注意，佛在告诉众生的修行方法的时候呢，它是没有固定的相譬如说，这是一个房子，刚进来的时候黑暗，没有灯光。那么这一个我们说开关吧，开关在这个地方。我不要放那么高，太高了。开关是在这个地方。按下去，灯就亮了。现在进来的是一个小朋友，佛要告诉他什么？你向前走几步，手向上，可以按到这一个开关，这是一个方法，是对小朋友说的，所以告诉他手向上。
那对一个高个子的来讲呢，我就说你的手向下，你要向上向下怎么这么矛盾？那我站在这个位置呢，我就说你的手向右，那就站在这个位置呢，你的手向左。那如果你只有看文字的话，这佛经在说什么？一下上一下下，一下左一下右，好像很矛盾，对不对？所以法无定向，欲缘即中。今天你来学佛是有因缘的，你喜欢看《金刚经》，遇到这个缘，它就是你的中。过去世如果没有看过《金刚经》，这一世你碰不到《金刚经》，你遇到这个缘，这就是你的中。今天你已经念阿弥陀佛了，这个缘就是我们的中，你就修这个心凡大用，举臂全真。那这边的凡就很繁复的这个兴起，这个广大的作用，这里讲相，这个讲用，举臂全真。任何一个法，你真的能够用心的时候，其实法法平等。我伸右手，跟你在那边伸左手，你说右手跟左手怎么会一样？就是一样，因为开关在这边。赶快来鼓励这举臂全真，它都是真实法。所以这一句阿弥陀佛呢，必须这样子的去相信它，这样子的去念它，这才是呢不思议当中的不思议。我告诉我们，一句弥陀是包括一切法门，一切法门你不要好奇误会，其实它最重要是告诉我们要明中得止，中要这个法也要跟你的心有相应。如果这个法是让你的心外去求法，那根本不是佛法，所以要以心为中。那么止去是什么呢？把这个心恢复到本性。止去就是我们不讲去向吗？我们说止去，有去向。好，那今天我们念佛的话呢，去向什么？去向极乐世界，去向阿弥陀佛，去向我们的自性弥陀，去向我们的自性净土。这一句佛号，通通都包括去除。所以84000法不离这一句佛号。因为净土宗呢强调念佛，其他的就比较没有讲。那当年唐朝的时候，这个净土宗是中国第一个成立的宗派，第一个成立的。那它因为当时整个这个中国地区，汉传佛教地区呢，有儒家四书五经，道家无为清净的这一个基础，所以呢，不需要告诉你怎么做的，怎么孝悌忠信，因为儒家已经讲了，怎么样这个清净无为，道家已经讲了，所以佛法进来，直接发挥净土法门念佛。那现在呢？现在儒家道理不懂了，道家的这个精神也没有了，所以呢，当他念这句阿弥陀佛的时候呢，就觉得不够。为什么？所有人都没有照规矩来的，念佛怎么能够成就呢？所以今天要弘扬佛法，尤其是弘扬这个净土法门，一定要加上儒家的东西。那儒家东西很多最少古人讲一句话：半部《论语》治天下。最少要学个《论语》。《论语》为什么要讲这个？因为《论语》本身呢是集合孔子还有他的弟子，当时的这些人的一些话。那么这些话呢的内容是包括怎么样做人，怎么样处事，怎么样这个尽这个孝道，怎么样尽这个朋友之道，怎么样做尽这个兄弟姐妹之道，他5伦10义通通都有，包括怎么讲话，怎么办事，包括一切的礼节。所以今天我们在弘扬净土宗的时候呢，跟唐朝时代的弘扬净土不一样，只有教大家念佛呢不太够。虽然它包括万法，可是呢，人的基础不能没有，所以要借助儒家的东西。
那么佛法方面的基础是借助戒律。那如果怕被这个宿世的业障所牵缠，他借助忏悔。所以他法是整个都是以这个心为宗的。所以这你心不清净，心不安或这个心的这个不清楚，通都不行。要把这些问题都把它去除，然后再加上念佛的功夫，万修万能去。所以这一句佛任佛法门呢，它是包括一切法门的宗旨。今天简单跟大家报告到这边，时间到了。